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赶紧给家里装上这款集热式恒温变频速热小型热水器。有了它，冬天随时随地都能用到热水了。它用法特别简单，只要你家有水有电，打开几秒就有热水用，基本不用等。厨房装一个，刷碗洗菜不动手；浴室装一个，洗澡再也不用纠结先攒够热水再洗，想啥时候洗就啥时候洗，热水也不会断，彻底告别洗到一半变冷水的尴尬。安装也很简单，几分钟就能搞定，完全不用打孔钉钉子，给的免钉贴往墙上一粘，把机器往上面一挂。再把增压花洒和出水软管接上，冷水管连好机器，最后插上电源，安装即完成。温度能从30度到55度随需调节，想热点就热点，想温点就温点。冷水刚进去，几秒钟就出热水，手伸过去立马有暖意。而且它特省，1年4季都能用，不费水也不费电，用着一点不心疼。最关键的是安全，机身整个能防水洗，还带了防电墙和漏保插头，好几重防护盯着。家里老人用，小孩用，咱都能放100个心。需要的家人们，下方链接赶